咱们回来了啊，看看买了10个大包子，狗不理串串，反正是叫狗不理，挺好吃的，但肯定没有正宗的好吃。8几瓣大蒜，今天本来想在外边吃一口来的，然后风太大了，然后我这耳麦也没带，咱就回来吃一口得了。装了点生小米辣，就包着吃。再拌一拌，入味儿。看看他家大包子的馅儿，越来越小了，但味儿挺好吃的。这里是辣椒油、陈醋、一品鲜酱油。今天风挺大，但天挺暖和，晚上夜市人就不能太少。昨天卖一半都下雨了，才卖了400多块钱。再来点醋。夜市一开，相对吃的就稍微简单一点，就不像平时在家做的样的多一点，有时候就对付一口。再来个大包子。看得了吧？库房光线不太好。就整几瓣蒜，不敢吃太多，要不晚上卖货嘴有味儿。这都得戴那种特别严的那种口罩。酸梅辣老好吃了。10个包子，正好不多不少。我吃完不耽误干活，要不吃太多就该困了。
最后一口。